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鱼根笔记，记录生活，分享喜悦。昨天晚上我们这里下了一场及时雨，那么我们今天早晨的这个菜园生机勃勃。大家可以看到的是，我这边的两盆的盆栽的西葫芦都进入了一个开花结果的阶段。那么我今天就想介绍的，如何在西葫芦的结果期做好西葫芦的日常养护。那么关于西葫芦的日常养护，最重要的就是如何做好西葫芦的授粉的工作。因为西葫芦是异花授粉的植物，我们可以先看一下什么是雌花。雌花就是顶上带花底下带瓜的那种是雌花。那么同样的我这边顶上戴一个大的帽子，下面是一根杆子的这是雄花。那么往往我们这个实际的种植当中，这个雄花和雌花的出现，它往往不是那么同步。那么对于西葫芦而言，它需要很小的能量就可以生成一朵雄花，所以经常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关系，差不多你有七八颗雄花生成一个雌花的一种比例那么实际上我们在初期都会面临着一个雄花雌花这种搭配不协调的问题。那么我的建议是说，你作为家庭种植来讲我建议起码种两盆或者两株这个在你的菜地里面这样的西葫芦。那么这样你有更多的机会在这个两株之间进行一些调配。比如说这一棵上面这株是比较强壮的，我最早的这个目前已经授粉了两颗的这个西葫芦，都是利用了我旁边的这个黄色的这个这个西葫芦这个植株的，它是先开雄花，所以呢我就利用了它的黄颜色的雄花的这个雄花的雄蕊去授粉了这个雌花的雌蕊。那么我们今天看到的是，我这一颗的比较强壮的植株上面已经此起彼伏的生成了无数的这个雄花，同时我们也看到有好多的小的雌瓜的生成，也就是说它是一种非常繁盛的一种状态。而反观这株呢，相对弱一点点的，我们可以看到它大概有七八颗的这个是雄花，那么我们看到可以有两三个雌花，那么今天有一个雌花的蕊已经开出来了。那么我现在就可以给他们做一个这个具体的这个授粉。那么我们需要的是摘一株的这个雄花，然后用雄花的雄蕊去触碰这个雌花的雌蕊。那么这一点有一个细节，有个小的技巧我提一下，因为我也是这么做的。也就是说我在之前它产生雄花的情况下，我在初期大家都可以用这种办法，也就是说你可以把第一时间将开或者刚开的这个雄花剪下来，然后用塑料袋呢在你的这个冰箱里去保存新鲜。通过这种保鲜呢，这个雄花的这个花粉呢能够有效的有3到5天的一个活力。那么假如说你先开雄花，那么你就可以利用这个窗口，当你下一个雌花盛开的时候如果你不摘下来保存的话，这个雄花就也枯萎了，那么你就面临着无花可用的状况。那么我这个是2天前这个保存黄色的花去授黄色的这个雌瓜那么我这边的雌瓜是用黄色的花授的这个绿色的瓜，那么我今天还是用黄色的花这个应该它的活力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授粉的方法很简单，就是用这个，你可以把那个花瓣像雄蕊的花瓣全部的剥离。那么我们可以把中间带有花粉的部分这边看起来花粉都还比较新鲜，那么我们去触碰这些雌蕊的花蕊，那么就 OK 了，就是这么简单的。那么通常这样一朵的雄花呢，你可以去授几颗的粉所以呢我说的这种冰箱冷藏的方法也是一个初期你当花
和雌花雄花这个数量不多的时候可以采用的一个方法。那么实际上啊，那么西葫芦的膨胀是非常快的，通常只要两天三天左右，你就可以进入一种收获的状态。而西葫芦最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你采收的越多啊，它后续的生长啊，你们可以看到有大量的这个雌花的在等待着再次授粉，所以呢对这个植株的这个水肥啊这个能力的要求是比较高的。所以我通常的建议相对稍微大一点，你就可以很新鲜的采摘下来去享用了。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况就会有持续的这个啊果实的收获。那么养护的，我下面介绍的养护的第二个重要的一个步骤，因为保持这个植株的健康，我们通常会面临一些虫害的挑战啊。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一株，你就可以看到明显有啊被咬伤啊的这种痕迹。那么对西葫芦来讲，它常见，特别是在我这个菜园里比较常见的一个病虫害，我早上还看到前面就是那种我们叫黄瓜甲虫，它是一种条纹状黄颜色的这种小虫子，它是以这个黄瓜啊这些角瓜类西葫芦之类的瓜类的啊，包括南瓜啊什么的叶片啊嫩叶啊咬食为生的一种害虫。那么这是一种常见的，你可以通过检查叶背的后面啊，那么你很容易，它会通常会躲在比较里面的叶背的后面，或者是在新鲜的这个新开的花蕊的附近，很容易看到这些黄色的小瓜，你可以很容易用物理的自己手捉的方法去把它消灭。当然我这两株在最开始，特别是你看到这个都被啃食的比较厉害啊，那么我用了一个方法，就是我之前经常推荐的用 neem oil 这个苦楝油喷剂的方法。当我喷完了这些当时所有的苦楝油喷剂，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啊所有现在的叶片都是完好无损的，也就是说最初很有可能吞食这个叶片的这个昆虫啊，这个黄瓜甲虫也好啊，他们因为咬了这个 neem oil 他们啊挂掉了。那么有效的我们后续就保护了这个植株的健康。如果你没看过这个 neem oil 怎么喷呢，你可以点击右上方啊的视频去了解一下如何去配 neem oil 的喷剂。那么讲回这个病虫害，我这边不常见。那么还有一种比较在北美比较常见的，它叫这个西葫芦甲虫啊，它通常会在叶瓣后面去有这种产卵的行为，它会有一整群的这个卵，这种小的这个卵在背后。那么这也是一个比较杀伤力比较大的昆虫，那么类似的方法我也是推荐你用 neem oil 来处理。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说，对于西葫芦来讲比较容易发生的就是白粉病啊。当你如果在高温湿度很高的情况下，它是很容易有白粉病的状况。你这个不是白粉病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些长得像白粉病的实际上是西葫芦某种西葫芦的一种叶片的形态。所以你检查有没有白粉病是看叶片的反面它有没有白点的啊，这种白点的生成。我这个因为都没有白粉病，这个当然白粉病的防治大家可以通过配小苏打那个溶剂啊那个喷剂来做预防啊。如果你没看过这个视频呢，你也可以点击右上方去看一下啊，关于日常的这个对白粉病的防治。那么对西葫芦我们的养护当中还有一个关键的部分，就是说当你出现这些，因为随着植株的生长它会长得向阳光生长以后越来越多的叶片，那么它的通风啊包括它底部的枝叶啊，比如说像啊我们最底下的它被啃咬过它开始变黄了，那么往往很多的疾病啊包括一些昆虫的虫害都是从底部的这个病叶开始往上蔓延的。所以在西葫芦的养护当中呢，我非常推荐的是你要经常性的做一些修剪整理，那么保证这个底部的通风，同时呢把那些坏叶枯叶啊及时的处理掉。那么处理的方式就是你尽可能的伸到枝叶的最底部啊，就像我这样的啊迅速的cut掉就行了啊。那么去掉这些病叶残叶，那么也是一个
那么我们很有效的一个养护的方法啊。那么我之前在盆栽的视频当中是建议大家是用一个这个西红柿的笼子啊。那么因为后来因为我种的西红柿比较多，盆栽以后我笼子不够了，所以我就没有用。那么同样的一个原因，用西红柿笼子的好处就是说这些枝叶都会被啊用柱状一样的往上，尽可能的往上生长，那么底部这些通风空间就会保证的非常好啊。那么同样的一个原理，那么最后的一个部分养护，因为西葫芦是一个高产啊，收获快，那么它对于肥水的要求是比较高的，那么你需要做注意的就是说对于盆栽而言，那么水分的保持啊非常的重要。那么基本上在盛夏的话，我的建议你啊需要是每一天去浇次水。那么在肥的养护当中，那么之前我们对这个底肥啊做了一个充分的安排，但是事实上随着这个随着下雨的进行，你浇水的进行，那个盆里的肥力的流失还是比较明显的。那么我建议你用一些均衡的这个有机肥。那么我通常是直接用，我随着季节的进行，我们家就会有比较多的这个厨余的堆肥，我会经常的啊每周会做一次的对它的这个根部的做一些啊这个堆肥的覆盖。那么慢慢的通过你的浇水，那么植株很容易的去吸收这些养分，那么你会收获越来越多的这个西葫芦。那么我还是一样，西葫芦是我最推荐家庭种植的一个非常高产容易种的，因为即使你现在还没有种，我觉得如果你有种子的话，因为通常从它发芽移栽到这个真正的产出第一颗的西葫芦通常也就一个月到一个半月，如果天气非常好的话，所以呢还是很推荐大家啊去种西葫芦。那么今天关于西葫芦的这个开花结果期的养护的介绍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个经验的分享，请给我的视频点个赞，如果你还没有订阅，请点击订阅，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